感谢您的掌声，谢谢您。都说你们这个相声演员啊，见多识广，经验丰富，也不能这么说。那个，问您一个问题，您说，您有这个催奶的经历吗？哎，暂时没有。为什么呢？没到哺乳期。哺乳期干嘛？废话，给我催奶催得出来吗？一看你就没有这方面经验啊。我就有。你到哺乳期了。老有这哺乳期怎么回事？要给您催奶那不得给别人累死啊。催奶知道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我呀，天天被我奶奶给催着。嗨，您没说明白。不是，你奶奶催你什么呀？天天催着我要二胎。哎，这是好事儿啊。各位，我跟你们说，不是我不想要二胎啊，主要我现在这个条件我不符合这个二胎政策。哪儿不符合呀？没有对象。哎，啊啊，其实我是一点意见都没有啊。我跟你说各位，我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我跟二胎之间的距离就差一个对象了。不，您等会儿，您等会儿。不是，您临要二胎呀，不只差一个对象。差几个？哎，什么叫差几个呀？就这几个够我来。哎，几个您也不够啊。说了半天刚听明白，您不就是为这个找对象发愁吗？主要是这一步。这您得听我的啊。老话说得好啊，大丈夫何患无妻呀。你看多少个成功人士都是先立业后成家。你别跟我说这，你别跟我说这。你卡碟了是吗？就这种人特别的讨厌。怎么了？往这一站，大嘴一撇，大丈夫何患无妻。您别听他说那么好，什么的啊不着急。他，你结婚了吗？你告诉大伙儿。不是。你是不是都结完婚了？他自己结婚，他说我这儿我没着急。你提这干嘛？就这种他都有其。别提这个。不是，这提这怎么了？不是，我跟我媳妇儿，我们是隐婚，就是对外不提这个。多讨厌呢这人啊！您咋处下了我？你看我们这想找媳妇找不着，这有媳妇不能提。凭什么不能提啊？不是，今儿当着大伙儿，连评委什么，你就提一提。我就问问您，你有没有媳妇儿？不是，说有媳妇吗？说。有。大点声。有媳妇儿。有媳妇儿对吧？有媳妇儿。有媳妇儿对吧？有媳妇儿。有媳妇儿啊。有媳妇儿。多钱买的？12000。你看还不便宜。什么叫多少钱买的呀？买的像话吗？不是买的。不是买的。租的。哎，对，租的也不像话呀。租偷的。偷，你们家偷媳妇儿去是吗？种的是。没有。那叫什么时候接的？啊，对对对，什么时候接的？有2年了。各位听见了吧？结婚2年了。是。你们是没见过他媳妇儿。岁数比他小。小一点。个头还比他高。对。尤其那模样长得，哎，我跟你，这让他自己形容一下。行。跟大伙儿说说媳妇儿长得怎么样？你介绍一下。反正有鼻子有眼的。听见了吗？媳妇长得有鼻子有眼的。哎，你别看就剩这两样啊，他组合起来他就立体。什么叫就剩这两样了呀？不是你说的吗？我说什么呀？你说你媳妇长得有鼻子有眼，哎，脸上就这仨窟窿，对吧？我媳妇脑袋是保龄球，有脸上就仨窟窿的吗？不是你说有鼻子有眼，你说你什么意思？我说的我媳妇长得挺好看。我不听你说这，不听你说，别。他是狂犬病吧？这是。就这种人我跟你说啊，那根本体会不了我们这被催婚的人的感受。嗯，你知道我现在各位我是什么生活状态？每天下了班，我奶奶在我耳朵边上天天24小时嗡嗡嗡嗡嗡，你知道那是什么感觉？你奶奶是摩托车。你奶奶是三蹦子。你三蹦子干嘛？你奶奶是脚蹬子。脚蹬没听说脚。废话，什么叫我奶奶摩托车是叫这些奶奶？你说了吗？你奶奶天天就嗡嗡嗡嗡嗡，你奶奶是个机车老少女。行，没有，行啊，没有我，行，胖子可以啊，胖子，你这可以啊，你这是把自己的快乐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也不能这么说。行。行，可以，不是没有，哎，可以，你就这样啊。今天我跟你，我通知你，您干嘛？跟你断绝关系。哎，别介呀，咱也不合作，那不行，对不对？你自己说单子去。不，我说什么？你跟那科学家组成一组合，好不好？我自己单干，我打今儿起你别叫我义父了，哎，我咱们彻底的断绝了是吗？我不跟你玩了，我有病啊我哪叫你义父？不是您过来，不是您别着急，你别老别我这什么你过我过什么？这比着赛呢，你别闹，我跟你说，咱说正事儿啊，说什么？
您不能因为这点小事耽误工作呀。耽误什么？你别不说相声啊，你不就没对象吗？你谈一个不就完了吗？呸！就这路人啊，我没对象，谈一个你哦，他说谈就谈啊，你说谈就谈啊，怎么了？你当那姑娘都当血栓，说谈就谈了是吧？这什么俏皮话啊？这是谈过好几个，不都没成吗？啊，那您是没遇上我，知道吗？这么着得了，我把跟姑娘怎么约会、见面、聊天的流程我教给你，只要你记住了，我保证你能成。保证我能成吗？保证你能成。那你什么时候教我？现在就教你，在这就学。保证你学会了。哎，你要能说这样我学会这套，那我跟你能咱能合作。哎，对，没问题吧？啊，我跟你说啊，首先啊，咱先假设一个跟姑娘约会的场景。场景？哎，好比现在这是咖啡厅。哦，这是咖啡厅。这就是你跟姑娘约会的地儿。这儿我跟姑娘约会。对。那姑娘呢？姑娘，我看哪个？别别。我来这个姑娘啊。我行不行，各位？我来一墨鱼啊，我来这个姑娘啊，各位，这不行，怎么了？看的就腻得慌。您这叫什么话呀？各位，您来姑娘，我跟你说，我不知道各位在座的女性同志们啊，看她有什么感受啊？我听说别的人说过，有的姑娘说看完李老师啊，看见李老师有一种怀孕的感觉。对，怀孕什么感觉？那不至于。好，见着我就吐了是吗？那模样长得，你这呵，你长，大伙儿看长得跟腰子似的。哎呀，这叫什么话呀？这是看见你我就入不了戏，我就排不了。我跟您站住了，我跟您说，不行，你给我找一姑娘。你别当是我，别当是我，就好比啊，我媳妇儿你见过吗？见过。哎，就好比就是我媳妇儿那模样的跟你这相亲。哦，我得自己脑补一下。哎，有点画面没有？还别说，我这现在好点了，好多了，好多了。对对对，我跟你说，就三个流程，你得记住。三个流程。第一个呢，先做自我介绍，完事给姑娘点饮料。最后问姑娘愿不愿意换地方待会儿，只要我跟你走，这事儿就算成了。什么意思？我跟你走，这事儿就成了。只要你跟我走，这就成了。对呀，明白了。来一回，再来回试试啊，试验一回啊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没关系，走，赶紧快上车，快等着，不行了，快赶紧，现在快。你我，不是我的，还着急呀，你这，不是这你，站住，不是你，你跑这强抢妇女来了是吗？你，不是这不是你教我的吗？我教你什么了？你不是让姑娘跟我走吗？哪就跟你走啊？我过来不得扛走吗？你扛走我干嘛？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我跟你说，我前面说那堆呢。前还说什么了？自我介绍啊。哦，还得自我介绍。对对，自我介绍。我怎么介绍？我跟你说啊，介绍之前啊，你先问姑娘叫什么。姑娘叫什么？哎，你然后你再做自我介绍。哦，记住了啊，尽量把你的身份往高抬。夸张点没关系，得让姑娘高看你一眼。我得捧我自个儿，捧着你自己。对呀，没问题。来一回，再来一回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没关系。请问姑娘怎么称呼啊？潘金莲。这是一个很克夫的名字啊。不好意思，说错了。潘金兰，你就叫我小潘吧。你怎么称呼？初次见面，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张天雷，你就叫我万岁爷吧。我是不是还得给你跪下？免礼。什么免礼？平身。哪儿平身？朕这一身。你有病吧你？有叫万岁爷的吗？不是，你不让我捧自个儿，我得捧自个儿。捧自己没有说自个儿是皇上的，我没地儿给你弄这职称去。就我还不能是皇上，不能是皇上，不是皇上，对呀，我是娘娘，娘娘也不对。我那我是什么什么呀？你是什么？你说你是什么？你干脆啊，正常介绍吧。我就正常介绍，正常介绍，正常介绍。完了，想着给姑娘点饮料，点饮料，点饮料。行，这记着，再来一回啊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没关系。初次见面，姑娘怎么称呼？潘金兰，你叫我小潘吧。你怎么称呼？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张天雷，你叫我小张吧。小潘姑娘，喝什么饮料？什么都行。服务员，来俩雪花。哎，雪花。勇闯天涯。哎，什么勇闯天涯呀？有跟姑娘约会喝雪花的吗？不能喝雪花。不能雪花。敢燕京。哎，燕京也不对啊，
您这跟姑娘拜把子来了是吗？你不是，我跟你说，我跟她演不了，就是她都老跳戏，我代入不了。你别当时，你想我媳妇那模样的啊，我媳妇那模样的。啊，像你媳妇那样。我跟你说，请姑娘喝这不能喝啤酒，不能喝啤酒，得喝咖啡。喝咖啡，哎，喝完咖啡问姑娘愿不愿意换地方待会儿，只要答应跟你走，这事儿就算成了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回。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姑娘怎么称呼？潘金呢？你叫我小潘吧，你怎么称呼？张天雷，你叫我小张吧。小潘姑娘喝什么饮料？什么都行。服务员，来俩雪啊，雪顶咖啡。哎，对，好嘛，吓我一跳。小潘姑娘，咱们能换地儿待会儿吗？你去哪儿啊？如果你有时间的话，你看咱们能不能去洗浴中心待一会儿啊？哎，啊，16号刘师傅。什么16号刘师傅？什么16号刘师傅？搓澡吗？什么呀？有跟姑娘约会头一回上洗浴中心搓澡的吗？那姑娘有那么脏吗？那我一看见你，我就代入不了。你别想我媳妇那模样了。你媳妇，你媳妇，我跟您说，不能去洗浴中心、啊，你得去电影院看电影。电影院，哎，你再从头过一遍，咱打头再来一回啊！不好意思，让久等了。没关系，怎么称呼？您来叫我小潘吧。你怎么称呼？张天雷，你叫我小张吧。你好。你喝什么饮料？什么都行。来两个咖啡，咱换地儿待会儿行吗？可以呀、啊。去电影院行吗？可以。那咱看电影去吧。好，咱走啊。哎，好。兄弟，这套词儿你已经都学会了，下回真相亲就照这个来，我保证你能成。保证我能成吗？保证能成。赶紧约个时间。干嘛呀？我跟你媳妇相亲去。哎，对，去你的吧。